先生，请啉茶。放下倒啊。爸，这份文件是秘书送来，我已经看过啊。内底是严师规定的资料，我想要甲你讨论一下。看完再讨论啦，我即摆无心情。爸，你是安那？你面色哪看起来这歹？你身体无爽快，心情无好，还是甲阿姨冤家啊？你莫伫遐六月挂在叫心啦。我心情无好，还是心脏变大条啊？上欢喜的人应该是你啦。爸，你敢会安尼想啦？我知影我过去犯了真侪错误，伤害了你甲妍希。也毋过自我甲妍希结婚了，我一直专努力的要弥补我过去的错误。我疼惜妍希，我顺从你，从来就毋敢忤逆你。不过我同款是得不到你的认同甲信任。有可能是我自细汉就无爸爸，所以种爸仔囝的关系，我一直真袂晓处理。不过爸，我是真正足想要做好恁王家的囝婿，啥你拢感受袂到啊？你讲的比唱的较好听，我袂留翻点，我无袂记你要甲我害死。那是因为迄个时阵你侮辱阮妈。我才一时冲动，做出这么糊涂的代志。我知影你即摆完全无都信任我，是因为你认为我是一个心术不正、歹代志做伤济的人。也毋过你敢有看过我鼓励阮妈？伊伫咧我甲妍希的婚礼上，要顾着我的面子甲感受，伫咧众人的面头前，连甲我献插几个喙皮。我是连闪拢无闪，你当作我心内无委屈啊？迄是因为我完全无法度来违抗阮妈。真侪人讲我真不好，我承认，我是真正互阮妈做刺心的。也毋过迄是我甲阮妈人生的选择无同，对爱情甲责任的看法无同。所以才会这么矛盾。那呢，妍希苦到你妈妈，你是安怎选择继续接受伊？你嘛是为着荣华富贵，甲你妈妈的尊严踢一边嘛？那是因为我真心的爱妍希。我嘛想要证明给阮妈看，伊遐尼看衰的爱情，其实嘛是会当牵手行到老的。谁知影，你竟然看做我甲妍希结婚是有另外的企图。爸，婚前协议书我拢已经签啊呢，结果你嘛是逐工伫遐提防我，甚至逐工疑神疑鬼，想讲我要甲你害。哼！你慢慢去我积极不了，你就会当合理害人吗？你这什么歪理啊？讲到落长。你就是你为你家己心胸手热找借口嘛？只要会当保护我心爱的亲人，就算伊用讲我心怀手热，我嘛无要紧。只要你会当把我当作一个判处对待，我嘛是会当为着你跳出来，甲遐欺负你的人拼性命。你这种嘴讲歹势。心肝想要做皇帝的人，我看济啊啦。爸，好啊，你免费心想要巴结我，我无遐尼好怪。你的所作所为，我拢看在眼内。你若是要改变我对你的偏见，你就甲妍希好好过生活，莫伫遐想空想芳。我知影，那你一切就交时间去证明。我倒来。
阿姨，啊你是安那啦？啊是转来就急要入去房间，演习规定的罪拢伫遐呢，你无想要关心一下？我忝啊，等我有情形再去讲啦。阿姨，啊歹势啦，张正浩，你是咧创啥？我实在是挡袂牢啦。阮爸一直讲你会救演习，叫我有耐心等待，等你去处理。结果咧，我看你根本就无咧运作啊！我看你根本就是存心咧拖时间，超过迄要互演习伫咧监狱内底咧受苦，对无？这件代志，我已经向恁爸解释过啊摆啊，你去问恁爸啦。阿妈，正好问你，你唔回答，你叫伊问我要创啥？我拄则讲我忝啊，你替我解释一下，敢袂用的？你忝啊？你是去创啥？哪遐忝？我当然嘛是去替妍希超交保的代志啊。敢讲你认为这件代志真简单是？阿姨，你莫假啊！你若真正有够难，你放一句话就好啊！你敢有必要逐工甲遐人来交涉？安娜，这是啥？你的包包内面哪有这款物件？这是啥？这是啥？我唔知影。哦，阿姨，原来你是用这种方式来甲人敲代志哦。世昌，这物件唔是我的。这物件是从你的包包拿出来的，唔是你的想的啊。张正浩，你陷害我！你拍我！代志还未摸清楚，你就拍我！我已经确实不清楚啊，是我亲目睭看你经营饭店，我是因为要替咱两个保留一点仔尊严，啊若无就出去掠到啊！罗安娜，你竟然安尼对待我！阿姨，你真正用你的身体去交换演戏的自由哦？张正浩，你莫后白讲，我确实甲对方约你饭店无唔对，也毋过我无做出反背世昌的代志。那你身躯顶哪有这种物件？我你莫解释啊！安娜，我一直真珍惜有你的陪伴。我本来抓准，我的晚年会当有重温爱情的机会。我来啊，这是一种奢望。你老较好的对象，我也无想要耽误你的青春。你走啦，这段无中真的爱情就到这为止。我唔走，我无对不起你，我啥爱走？若是我真正走啊，就等于我承认我做出反背你的代志。我绝对无可能离开这个家。张正浩，你竟然出这傲步来陷害我！好，这条我绝对会找你倒转来。先生，涂骹的物件敢爱整理？你个物件解决，是。给你叫安娜小姐。